同学们，大家好。通过上节课的学习，我们知道了算法作为解决某个问题的具体方法和步骤，它必须遵循五大特点。那么，如何用恰当的方式来描述算法呢？计算机内执行的程序是算法的实现，编写程序时又需要考虑哪些问题呢？今天这节课，我们就一起来讨论这些问题吧。第三课，算法描述方法。本节课我们将围绕以下三个方面展开：一、如何描述算法；二、计算机程序有哪两部分组成；三、指令的种类有哪些。我们先来探讨第一个问题：如何描述算法。设计一个解决问题的算法，需要用能被其他人理解的形式表述。算法描述就是把人脑中解决问题的方法和步骤用一种规范的方式表示出来。在解决问题的过程中，选择恰当的方式，合理的描述算法，才能被执行者理解并执行。老师，我们在之前的课上一直用类似步骤一、步骤二这样的方式来表达如何解决问题，这些描述能清晰地表述算法的步骤，这是否就是一种算法描述方法呢？是的，之前的实例我们都采用通过文字或数学表达式来描述解决问题的过程，这种描述方法称为算法的自然语言表示。自然语言是人们日常生活中交流使用的语言，用自然语言描述算法通俗易懂。哇，这个方法太简单了，那我以后就用这种方法来描述算法吧。用自然语言描述算法虽然简单易懂，但也存在问题。比如对小达用钢笔写了一个篮子这句话的理解。老师，这句话哪里有问题？不就是小达用钢笔写了篮这个字吗？小月，我读了这句话，我的理解是小达用钢笔写了个蓝色的字。对哦，听你这么一说，的确这句话是有歧义的。自然语言的确在面对同样的描述时会产生不同的理解，这就是二义性。如果算法存在二义性，就会违反算法的确定性特点。那么除了自然语言，算法还能用什么方法描述呢？描述算法可以是自然语言，也可以是非自然语言。算法的第二种描述方法是伪代码或程序设计语言。伪代码具有计算机程序设计语言叙述精确、无二义性的优点。它结构性强，比较容易书写和理解，没有严格的语法限制，有助于按此思路编写程序。同时，伪代码也具有自然语言描述算法时的优势，可以以灵活的形式描述对象，表示方法没有统一严格的规定。老师，这个伪代码中有两个输出 P， 是不是指需要输出两次？小月，读懂一段代码需要从第一句指令开始理解，而不是只看某些指令。同学们，你们一起来读一读这段伪代码，尝试理解它的含义。老师，这个伪代码似乎很好理解。第一行，从有方向的箭头可以知道 T 是输入的物品重量。第二行中的 if 是如果的意思， then 是那么的意思。由于计算机是按指令一步步进行的操作，所以第二、三、四行可以理解为，如果 T 小于等于1，那么 P 的值是12，然后输出 P。
我明白了，第五行 else 是否则的意思。那五、六、七行可以理解为否则 P 的值是12加 T 减1的值乘以2，然后输出 P。这里的 T 就是第一行输入的物品重量。这样一理解，如果那么否则，我知道了，原来两个输出 P 是在不同情况下的输出结果。读懂了关键文字，伪代码的确不难理解。小雅和小月对这段伪代码的理解很正确。多阅读算法，理解算法，然后尝试描述算法，可以锻炼我们的思维，会使我们的思维变得更清晰，更有逻辑。当我们沉浸在算法中，算法的构思会吸引我们不由自主的思考，这是一种很好的习惯。伪代码一般很容易转换为程序代码，这是一段用 VB 程序语言书写的程序，和之前的伪代码几乎一一对应。老师，除了这两种算法还有没有其他的描述方法？算法还有第三种描述方法，称为流程图。老师，流程图看上去是用图形构成的描述方法。小达说得很对，流程图是一种直观易懂、图示化的描述算法的方法。但对于一个大型程序或算法，要用绘制流程图的方式进行描述的话，会很难阅读与理解，这样不符合算法描述的基本目的。因此，在实际的程序设计与开发过程中，流程图主要用于关键算法思维的描述。流程图中的每个步骤并不一定与计算机程序中的语句完全一一对应。算法描述既可以作为程序设计人员编写代码的依据，也可以供算法研究、学习和交流之用。对于快递费问题算法的三种描述，相比较自然语言，用流程图和伪代码的描述看上去更为简洁。学会用规范的方法描述算法后，我们就可以用程序来实现算法了。那么，计算机程序有哪两部分组成呢？为了解决不同的问题，人们必须设计不同的算法，实现不同的程序。编写程序时需要考虑两点。第一个是计算的过程，就是用计算机能执行的动作来描述如何解决问题的过程。在计算机软件系统一课中，姚老师曾说到，指令是计算机执行某个操作的命令，程序是解决某一问题指令的有序排列。这意味着，程序的执行过程不仅需要指出指令，也必须指出指令的顺序。上节课的猜价格和快递费问题步骤中，有很多计算机能执行的动作，我们可以看作指令。编写程序时，需要考虑的第二点是数据的存储。计算的过程中会有原始数据，也会产生一些新的数据。这些数据存储在计算机的内存中，占据一定的存储空间。这些空间中的数据可以通过指令改变。在快递费问题中，重量、快递费是实现程序时需要用到的数据。对于程序来说，它们有的属于获取数据，有的属于使用数据。获取就是数据存入内存，使用就是从内存中读取数据。同学们，请你们辨别下，
每个步骤内的重量和快递费，对于这个程序来说，分别是在获取数据还是在使用数据？步骤一的重量前加了输入，所以这里的重量是指用户从键盘输入数据存储到内存中，所以是获取数据。步骤二中也有重量数据，但是这里是为了比较，需要从内存中补取后使用数据。这个步骤中的快递费数据是指在满足重量小于等于一的情况下获取新数据。步骤三中快递费是在重量小于等于一不成立的情况下获取的。这里的重量数据是用来计算快递费的，是实用。步骤四中快递费也是实用数据。你们说的很棒，获取数据可以有多种途径，大家会在后续的单元中深入学习。老师，我有一个疑问，步骤二中快递费 P 为12元，是获取快递费数据，可以写成快递费 P 等于12吗？可以，不过这里要提醒一下，这种写法是 Visual Basic 简称 VB 程序设计语言书写的语句。在后续的单元中，老师会详细介绍这种程序设计语言。需要注意的是，这个语句中的等号也可以用从右向左的箭头表示，它们都称为赋值符号。箭头符号是有方向性的，这里表示12这个数付给快递费 P 的过程。那么步骤三中快递费 P 为12加 P 减1的值乘以2，是不是可以有两种写法？写法一， P 等于12加 T 减1的值乘以2。写法二， 12加 T 减1的值乘以2等于 P。 小月，我认为步骤三只能用写法一表示，而不能用写法二。刚才老师说，因为赋值方向是从右往左固定的，所以等号也就是赋值号两边是不可以随意互换的。步骤三表示把12加上 T 减1的值乘以2的结果赋值给快递费，所以只能用写法一。小雅说的对，同学们在写赋值语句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赋值符号左右两边的含义。设计程序的时候要考虑数据的存储和计算的过程，因此一个程序通常由两部分组成，分别是数据部分和指令部分。数据部分是用来存储计算过程中所需的原始数据、计算的中间结果或最终结果。指令部分的每条指令都是要求计算机执行的一个动作，由有序排列的指令构成，描述解决这个问题的计算过程。那么，指令的种类有哪些呢？计算机指令的种类是有限的，典型的有以下几种：输入指令、输出指令、数学运算指令、逻辑判断指令、控制转移指令。输入指令是指通过输入设备，如键盘，程序接收从外界输入的数据，并将其存储到指定的内存空间中的指令。输出指令是指将数据或计算结果通过输出设备，如显示器或打印机显示或打印出来的指令。数学运算指令是指进行加、减、乘、除、平方、开方等数学运算，通常计算过程中所需的数据从内存空间中获得，
计算的结果也可以存储到指定的内存空间。第四类指令是逻辑判断指令，可以使用逻辑运算形成的判断。老师，什么是逻辑判断、逻辑运算？小达听得非常认真。关于什么是逻辑运算，将会由第七单元的老师为大家讲解。在本单元的例子中，我们只涉及对指定的两个数据进行大小或相等性比较。它的结果只有两种可能，成立或者不成立。第五类指令是控制转移指令。在算法执行的过程中，有时候需要根据运算结果进行不同的处理。这时候需要用这类指令来改变指令的执行顺序，达到执行不同的操作的目的。比如步骤5中，猜大了的情况下需要转到步骤2来重复执行步骤2，而不是继续执行步骤6。大家是否能在算法步骤中分辨这五类指令了呢？接下来，请同学们说一说，快递费问题的四个步骤中有些什么类型的指令呢？老师，步骤一中明确写了输入两个字，所以步骤一是输入指令。同理，步骤四是输出指令。在步骤三中有数学运算指令。步骤二和步骤三中，如果是逻辑判断，是指判断步骤一中输入的重量是不是小于等于1000克。条件成立的情况下，转到步骤四。所以，这里还有控制转移指令。小达回答得非常完整。学会区分指令的类型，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理解程序。在今天的课中，我们清楚了算法的三种描述方法。规范的算法描述可以帮助人们编写程序，实现算法。我们还知道了计算机程序的组成部分，并且学会了区分指令的典型类型。如果没有计算机程序，即使问题再简单，也不可能用计算机来解决。同学们，接下来请继续完成思考与讨论。同学们，今天的课就讲到这里。老师给大家留了思考题，请同学们积极的思考和讨论。希望通过今天的课程，大家能够在解决问题过程中确定必要的数据存储，设计合理的计算过程，选择恰当的方式描述算法。这些是用算法解决问题的重要环节。下节课我们将学习如何借助流程图来描述算法。今天的授课到此结束，同学们，下节课再见。